今天我们获得了 B 王的表盘，终于集齐了全平城骑士表盘。Hello， 各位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呀，心情真的非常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今天是咱们成王之路的最后一期，我们即将获得最后一枚平城主旗的表盘——甲斗表盘。注意啊，注意！为什么用即将呢？因为我还是没有这个表盘，所以啊，在最后一期啊，还是得借一下别人的腰带。正好我们的诺亚呢有一条甲斗的腰带，来吧，给大家再表演一次绝活。现在的话呢，咱们就把这款这个国产的 Capital 腰带正式测评。首先，黑信，Cast off， 奶奶说过，我是要成为王的男人。来吧，卡布头表盘。哎，不是我的腰带呢？有没有人告诉我的腰带跑哪儿去了？太好了，终于是出现了这最后一枚表盘。好，咱们先看一下配色方面，表盘的主体呢是银色啊，这个背面啊有咱们戴哥的祖传的防伪水纹，盖子呢是采用的红色，跟咱们 B 王身上的红色如出一辙。在这个甲斗呢，在狮王 TV 中呢算是皮套回归吧。这个毕竟是嘎嘎米变的，咱们的天道呢也是因为种种原因没能回归，多少有点小遗憾。其实时隔多年呐，天道在雨中开加速的这一段，我一直记忆犹新，真的太帅了。好，一波会议杀之后呢，听一下咱们表盘的音效。然后联动一下咱们的时空驱动器。最后的最后，依旧是咱们的庆贺时刻。
OK 呀，终于是集齐了咱们所有平成主题的表盘，真的太帅了。等会儿，我去，好家伙，这难道就是